以下有15分钟，我们会来介绍一下这个暑期真理学校。从这个10年前，在美国的东谷这个教会，他们就开始带青少年每年利用暑假的时间来花莲有一个暑期真理学校的课程，这个每年大概都是有200到300位。我想在座有一些的学生也参加过，还有你们的小孩也参加过。那今年是第10年，所以在已过的冬季训练宜杰林弟兄跟我们服侍的弟兄们交通今年要不要我们就移到耶路撒冷？所以在2月份华语特会的时候就正式的确定。那他为了更慎重，就3月中就带我们一些服侍的弟兄姊妹，有31位，就亲自以色列走访一遍。那这个负担第一个德着青年人，第二个促进东西方的青少年的相调，第3个装备青少年，让他们能够进到生命读经里面。前4年是旧约，后2年是新约。第4个，加强耶路撒冷的见证。耶路撒冷虽然有国饼但是还没有正式报告成为教会。在以色列有4个地方的这个教会，但是耶路撒冷还是没有。但是耶路撒冷是主恢复中第一个产生的教会，所以是非常的重要。弟兄们非常关切，在耶路撒冷应该有强的见证，最起码有一个开始。所以这个负担就是这样的一个产生。那这个今年就是暑期真理的学校是第10年，也就是耶路撒冷的第1年。那要来的6年这个余弟兄很有负担，他要这个亲自带队。那明年他的规划就是出埃及记，这个读出埃及生命读经，走访所有这些的景点。那今年的这个内容是创世纪，列祖的脚踪，亚伯拉罕怎么从加勒底的乌尔，然后被呼召出来，进入迦南美地，然后一站一站的，先到示剑，然后到伯特利，然后到希伯伦，然后到别是巴，一站一站的怎么来经历神。中间又是遇到饥荒，又是下埃及，然后他们又回来。那青少年这样走访一遍这个他们的印象深刻，在6年之内他们就可以把整个旧约、新约的生命读经读完一遍。这个李弟兄说到台湾的少年英雄要50万往前地去叩门，正在叩门的时候，主耶稣就回来了。那你说怎么去叩门呢？第一个，语文要加强，所以这个过程是全程用英文第二个，真理要装备所以这个负担是这样的产生的。那这个我们有一些PowerPoint，我很简短的来显示给大家看一下，请弟兄就放一下。你看这个以色列是在欧亚非的中心点全地的中心点，这个是神所命定所拣选的，我们没有办法改变。这个再来，这个这个是这个整个的关系的位置你看这个这个北面格兰高地然后加利利，对，这个格兰高地、加利利、耶路撒冷。耶路撒冷是以色列的中心，以色列是全地的中心将来教会要回到耶路撒冷，这里有伯利恒这个最南端沙漠之后就是埃及你看它的面积是20770平方公里，人口737万。当他们1948年复国的时候，
才有50万，现在有737万。我们读福音书，主耶稣说啊，你们看见无花果树发论长叶的时候，就知道夏天临近了。发论就是他复国了，长叶就是耶路撒冷归回。所以1967年借着6日战争耶路撒冷重回以色列的领土。但是圣殿的所在地仍然在这个回教阿拉伯人的看管之中，所以若是圣殿重建完成，末期就来了。所以这些我们来看这些，来看这个历史，再往前这个耶路撒冷这个旧约时代周边的4大帝国，北边亚述，在主前8世纪。那个时候非常强大，在东边有波斯帝国，主前6世纪，这个时候他们是很强大。在中间这里巴比伦帝国，主前7世纪强大。所以以色列他们就环绕这些帝国的一个周围。当他们这个背叛背逆的时候神用这些列国来管教他们，但是管教的过度了，这些列国也遭受审判。这个神要保守他的子民，还前者为着他的见证，成为他的彰显。再往前，这个以色列周围的列国，这个以巴论、巴勒斯坦、以色列、约旦、叙利亚，你看，他被包围了所以他今天这个有时候你看他手段很强这个。美国总是挺他，因为美国知道他们是神肉身的选民在2次大战的时候，英国因着不够忠信，所以整个这个世界的影响就转到了美国。这个他在这些强敌的环视之下他是随时有被灭亡的危险。这个，所以他们女孩子18岁就要当兵2年，男的。这个要当3年，全国皆兵我们台湾早年也是一样，现在是慢慢不用打仗所以就是慢慢募兵了。好，往前你看来自全球各地的基督徒涌进耶路撒冷。你在那个地方发现各国来的，南美来的，巴西来的，伊索比亚来的，这个全地的基督徒，包含天主教徒都涌进这个地方当然有些是成为一个宗教，但是我们今天是摸着这个生命内在的内涵往前。这个整个一个耶路撒冷城往前金灯台这个是圣城的模型圣城要这个圣殿要重建，这个是模型。再往前。金灯台，纯金的，这个都是教会是纯金的，更多的金就更多的教会，教会若是没有神的性情，教会就沦为那个外壳了我们需要做提醒，要更多的有神的成分。再往前，这个是旧城商店街。这个耶路撒冷有新城，还有旧城。这个是旧城这个很多都是这个倒塌了他们有些正在重建。再往前，大卫森这个地方是考古的一个展览的中心考古成为以色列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项。很多的教授他们借着考古来印证旧约那些的列王，还有他们的建筑他们的年代，这个是印证圣经。所以这回青少年去黎弟兄也安排一个课程，大家去考古这个它是一个展览的考古的一个展览的中心再往前，西墙这个圣殿今天只有剩下西墙还在。所以很多的犹太人他们就24小时就在墙的那个地方趴着墙在那里读经在那里祷告他们回想他们已过的历史
他们非常的难过，甚至哭泣。这个圣殿就剩下这个遗迹，西墙还存在啊。当然，将来圣殿要重建这个清真寺这个是我们这个浮士哲在这里合照你们这个是这个往前这个清真寺这个将来要变成圣殿的所在地。这个是小的回教徒以实玛利的后裔再往前圣殿旁考古现场，你看这个有很多的考古还在挖这个我们这个听余弟兄第一次讲毫无感觉了，我们去看了一下，发现哎呦，考古是很重要的，在我们台湾好像是很冷门的，但是那个地方是很热门的这个有很多的考证。再往前你看他们在西墙祷告犹太人，这个是圣殿的一个先天的一个遗址再往前这个犹太的信徒他们的传统服装，再往前这个是妥拉，里面是装的摩西五经他们的成年礼要抱着妥拉的这个摩西五经，然后由这些拉比来为他们来做见证证明他们这个是成年再往前这个吟诵吟咏妥拉的里面的那些的经文当然他们是落在字句里面，没有摸到生命。我们再往前，以色列的国魂这个地方是马撒大，在以色列的南端，这个曾经有一个可歌可泣的故事，967位以色列人因着不屈服于罗马军队，他们集体在这里自杀，剩下一对夫妇及5个小孩，所以这个地方今天就成为他们的国魂，也就像我们台湾的忠烈祠一样这个是6日战争的战场6日战争，埃及、约旦、叙利亚围攻以色列，战场就在这个地方。在6天之内，以色列就把他们击败。这个6日战争时，阿拉伯国家黎巴嫩、叙利亚、伊拉克、约旦、埃及先后攻占了以色列，但是这个仍然被以色列一个一个击破因为以色列它不能够被灭亡，照着圣经的应许，他们必须复国阿们。所以是神来帮助他们再往前，这个是坦克再往前这个是壕沟这些都是战争的壕沟。再往前战争战场再往前戈兰高地你看接着6日战争这个约旦就失去了这些的地方，所以阿拉伯现在也不太敢轻易打仗，没打就失去一些地方神帮助他的选民再往前，青年中心这个是像我们台湾的救国团一样，有很多全地的各地的以色列人青年人，他们就在这个地方接受训练像这个东欧啦这个俄国啦各地的以色列的这些青少年他们在这里受训练，给他们很多方面的训练让他们能够自立，然后对国家有一个国家的意识再往前这个都是青年中心里面的场地范围往前也是这个是都是一部分再往前青年中心再往前这个他们这些青少年一早起来就做运动他们跑步再往前，这个是太阳能给他们有一些自然科学的方面的能源的介绍，并怎么来应用这些天然的资源这个环保，他用些瓶罐没有用的那些罐子来做成环保，这个是一个解说他才19岁这个就显出能够独当一面的一个
增量啊，发生太阳能，这个都是太阳能的一个管啊，再往前这个也是再往前环保屋里面有很多的环保，你看这个都是罐子，他们就是有办法把这个废物来利用教这些青少年来谋生这个他们的餐厅在吃饭，你看这个都很小，有些比较大一点再往前这个都还没有国中了，稍微小学了就来了接受训练，就吃早餐往前这个都是小学的年龄但是就是这个几个礼拜下来个个都有成长再往前住宿他们的住宿的地方这个是集体农庄，就是像共产他们这个20年左右，他们很多回来的这些的以色列人他们就开采了很多的农场，那时候还没有复国所以他们就住在一起这个现在以色列有20几个像这种的体铺集体农场他们一起生活，但是跟共产党的情形又不一样但是这个各方面他们彼此照顾，甚至养老各方面的制度都有这是照着圣经他们共产的使徒行传那里凡物公用，一起生活这个都是里面的一个设施再往前体部的悠久历史这个都是他们的一些的好，再往前这个再往前时间的关系，我们简单再往前，死海这个好，再往前好，再往前圣经博物馆，这个他们所有的死海古建在昆兰里面有很多的旧约的那个古建的展览馆再往前这个是约法约法听说是按照这个挪亚的儿子亚佛的名字所建立的一个城，但是还没有考证再往前贝多因是他们的少数民族，从这里可以看到亚伯拉罕他们的生活再往前好，这个成全青年人成为对神有时代价值转移时代的得胜者，得着一般愿意一堂配合的人，建立在以色列地耶路撒冷的教会往前这个圣经这个研读圣经生命读经阅读圣经地理走读考古工作青年活动体部农庄以希伯来语文学习教会相调这样这个圣经的地点就很多了好，跳过去这个地点这个都是走访的地点再往前咱们这个6年的计划，第1年就今年列主创世纪，明年国家的形成出埃及记耶稣雅记，第3年建国的历史，第4年堕落与恢复，第5年耶稣基督的福音，第6年新约教会再往前咱们这个都是计划中每一个要到的地方再往前好，曼利橡树亚伯拉罕的脚中，从这里可以看到事件就是什么力量肩膀，他在2座山中间，基利心山以巴路山，耶稣亚记24章是15节，耶稣亚对他们说，你们要跟着你们祖宗那个去敬拜偶像，还是要来侍奉我们这位活的神呢他说不管你们怎么样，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再往前这个亚伯拉罕在这里事件筑了第1座坛，这个地方你看这以利兄在这个地方教我们读这个创世纪24章15节，把这个耶稣亚的历史背景跟我们有一些交通再往前这个是48水井南部的北4邦
这个亚伯拉罕的第4个帐口，这个是水井，水井里面有很深的水。再往前，麦比拉洞，这个亚伯拉罕买了这一块地，这个今天呢，撒拉就葬在这个地方了。一半是犹太人管，这边是犹太人，这边是这个阿拉伯人还有管制。再往前，加利利海在北边，再往前，加利利海再往前，这个犹太加百隆，彼得的岳母听说就住在这个地方，有考古根据的这个主耶稣在这里医了彼得岳母的热病这样。石磨，他们以前用的一些石磨。再往前，榨油器，就是古时候榨油器。再往前，这个撒玛利亚妇人的井，喝了这水还要再渴，喝我所赐的水永远不渴。再往前，明白？好，再往前，再往前，主耶稣的羊圈就那个时候的羊圈，我们是要在羊群里面不是在羊圈。耶稣时代的木屑往前，这个古城门，但是在北边，这个以色列做了金牛犊，一个在但，一个在伯特利，另立敬拜中心。这个是考古发现出来的。再往前，耶门山下约旦河的源头，丰沛的水源，再往前，约旦河的源头，再往前，但城的遗址最北边，这个都是考古学家挖出来。再往前，死海，死海这个咸度是海水的8.6倍，密度也不一样，所以你在里面可以浮起来。再往前，你看罗德妻子这么一个严肃，你爱世界就这么严肃就是基督徒没有功用了严肃。再往前，引基底就是羔羊的泉源，这个是引就是什么？引就是泉，基底是什么？这个羊的小羊羔羊的泉源。往前。以色列有4个教会。再往前，这个特拉维夫他们生活在这里爱宴。再往前，这个跟他们相调。再往前，吴弟兄刚好也去了好，纵观四期，未来30年将是主回来的关键时刻我们有个终极责任他的来临已近，要结束时代，带进国度，成就神永远的经纶。我们要成全转移时代的青年人。那这个是向着所有的青少年打开的，所以你若是要参加明年我们有1年级是创世纪，2年级是出埃及记你根据你的需要，你可以报名。今年呢，我们有156位的弟兄姊妹，美国有90几位，台湾有60几位。阿们。好，我们就交流到这里。